现在我们来到了这个测试的场地啊，来测试一下这款银溪水地轮。我们以后只要是测试轮子的微部性能的话，我们都会采用同样的杆子，50的561L 这支杆子。那今天我们所采用的是一个1.5克的一个亮片。档位的话，我们从8档开始试一下，因为太大的话不利于小二的抛投。现在呢，我们开始测试啊。测试先是从8档开始，第一次抛，歪啊，8档的话刹车介入很明显，我现在耳朵是偏到这个方向去了，距离的话应该不是很远。17啊，8档的话它这个刹车介入挺大的，对这个掀背的启动呢有一定的影响，完全不用指控。我们先试一下7档。19啊，应该是7档的刹车力介入的会小了一些啊，距离会有所增加。19啊，我们再试一下6档。21啊，基本这么一个状态啊。我们试一下5档。哇，5档，抛投非常的顺畅啊。22.5啊，这个5档确实非常的顺，基本上没有用全力，距离就提升的很明显。中程呢有略微的一些跳线啊，后程的刹车都已经补充过来了。23.5哈，这个5档还是非常的稳定啊，距离也是比较理想，基本是22、23的一个距离。好，我们再试一下4档。哦，不行，跳线跳得非常的厉害，我这个已经是加入指控还是不行，就是从5档到4档的话，它的这个刹车的介入就是衰减的很厉害。我们一会儿再试一个，看看我提前加入指控，这个4档的距离会不会有所好转哈？还是不行，我提前已经加入了指控。还是效果不理想，我觉得就没必要继续再测试了啊，剩下的更低的档位没必要了。简单总结一下刚才测试银溪水地轮的一个结果，我们是从8档开始测试的，8档的刹车力的介入还是比较明显的，我们的距离是在17米左右啊，然后7档呢，它的刹车力介入的会小，也是比8档稍微小一些。距离呢，基本上能够稳定在19米左右。6档的话，这个刹车力的介入呢，也会有略微的衰减，但是距离上有所提升，大约是在21米左右。那最稳定的这个档呢，我感觉是一个5档。5档的话，它的刹车力的衰减呢也比较平稳，然后这个中间有略微的一个小跳线，后程的刹车力的介入呢，就把它给调整过来了。基本上这个距离是比较理想的，基本上能够达到23米、24米这个样子。那4档的话，由5档到4档这个区间呢，它刹车力的衰减是非常明显的，从中程就开始大幅度的进行跳线，完全没有指控。所以说，如果大家要选择这款轮子的话，我给大家的建议就是可以从6档、5档开始使用，4档以下呢不建议大家使用。好了，大家如果喜欢我的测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留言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